我帮你拿了鞋子。你发现有什么变化吗？特别红。害羞。好，那我们玩啊。哦，你卸妆了？对啊，我真的不太相信，如果我素颜出来，就是你会觉得很好看。可以，真的，不信你素。我一会儿去卸妆，你信吗？这没法看了，这个。哎我天！还看啥呀？算了吧。对呀、啊，真的卸妆啊。真的。哇。哎呦我天哪！哎呦我鸡皮疙瘩一阵一阵的。你看我们家天爱近一点拍特写，女孩子痘印儿都痘印儿，没事，青春嘛，对不对？真的很好，真的完美，完美，能接受吗？完全可以。好吓人，不会啊，这看起来还是很漂亮啊。